来看新竹有一个高中生，伊无论伫学校还是厝里，都用台语讲话，甚至上课记重点也用台语文写。伊希望鼓励大家做伙来用母语，这款理念有影大家钦佩。对册包摕出一本一本的笔记，掀开甲看，内底是上课的笔记。上特别的是，真侪拢是用台语罗马拼音。目前读高中2年的彭怀恩，无论是伫厝内，也是来学校上课，平常时参同学开讲，拢是用台语。伊有家己准备一个簿仔写台语、客语一寡物件，所以我平常时若是有看到，就会甲伊问讲，这个词啥物意思？伊就会甲我解说。之前我有受到歧视，就是我咧讲台语，就有人听无，就有同我讲用华语讲，你可不可以说人话？我感觉这是较稀微的代志啦，就是安怎伫台湾用家己的母语来讲话，结果煞互人安尼受到歧视的对待。学校老师讲，彭怀恩是一个真特别的学生，尤其是伊对本土语言确实真热情。我也非常鼓励他用闽南语去表达他的想法同学其实耳濡目染之下，也常常这样子来来回回的回应。其实课堂气氛因为有这样子。双语的一个融入其实是很活泼的。各种课堂上面用一些本土语来互动，让我们觉得其实也蛮有趣的然后有时候在校园里面听到这样的本土语，也听到也格外的亲切。其实彭怀恩不只对台语文，伊对客语嘛真有兴趣。面对目前台湾本土教育环境，嘛真有家己的想法。国中、高中嘛爱修本土语言课。这是一个真好的开始，不过比例犹原是较少，因为台语即嘛，若是台语啦，客语、原住民语，伫台湾拢算是一个较弱势的状况。就是其实真侪少年人拢袂晓讲家己的母语啊，所以要安怎甲即个语言救回来，其实佫需要佫较侪想法。希望你有同款的梦，咱人做阵转来。当然，音乐课大家轮流上台唱歌，伊所选择的歌曲也是台语。彭怀恩讲，台语对伊来讲，早就已经是生活当中上主要的语言。未来会继续向大家推广本土语言的重要性。记者刘君和新竹报道。